位乡亲友早，欢迎收看11月21第几台早起新闻，我是卢尚珠。花莲县中国配偶村长郑万华因为国籍问题放假一了后提起诉愿，和花莲县府撤销原处分。进立法院国民党团也讲要修法，和中国配偶的参政权未受到国际法的规范。内政部处长吴东安是认为讲无修法的空间，而且无必要。因那立委会是表示，无论安怎修法，敢若效忠一个国家才是重点。你叫我滚回去，我想请问赖总统，我哪一点不符合台湾媳妇的资格？因为国籍的问题，花莲县中国配偶村长郑万华今年8月初1号赴理乡公所来解职，予伊真不满，随着提起诉愿，经过花莲县审委会决议撤销原处分。但内政部发为咱的公民做公职，本来就要负忠诚的义务。我们从113年11月29号开始，就已经多次发函来促请。地方政府跟公所应该要依照国籍法的规定来做办理。那事实上，地方是没有自行裁量的空间。每天都是精神内耗。我半夜3个手机，都会有那个黑熊黑鸟打电话来说，要我滚回中国去。根据国籍法第20条的规定，担任民选公职，1年内要放弃中华民国国籍以外的其他国籍。那也认为讲，在宪法之下，中国不是外国，国法会修法，明定中国配偶的参政权无受国籍法的规范。我们不是说针对说陆配，我们才去说不让他担任我们的公职。东南亚世界各国，日本、韩国，只要你要担任我国的公职，就是要放弃他原本母国的国籍。立法院有他的一个职权的行使，那当然我们行政部门只能尊重啊。内政部嘛讲，除了花莲这案，涉入中国籍的村里长，佮包括桃园新路区、台北松山区、新北市土城区和中和区，强调要求地方政府依法来照办，若是无作为，就会送请监察院。立委会嘛认为讲，维持单一效忠才是正解。另外，对国民党提出两方的交流，必须要以一国两区来处理。立委会是问因讲，安尼咱国的主权伫倒？中共根本就不承认中华民国。与其你现在讲什么一国两区，你不如先问问中共，他愿不愿意让中华民国继续存在？副主委梁文杰讲，去整这一国两区4个字，无必要嘛，无意义。中心立委会就是照两项条例和宪法依法来执行，对个别政党特别的见解无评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联邦参众议院通过台湾保证实施法案，要求美国国务院要解除台美交往限制，亲像目前双方的外交、军事等官员活动种种的限制。听候总统川普签署了后，这法案就正式有效了。咱的外交部长林佳龙表示，会继续来深化台美合作，特别是伫咧安全和经济一寡方面。美国联邦参议院无意期通过台湾保证实施法案，要求美国国务院建议解除台美交往限制，像目前外交、军事等官员活动的种种红线。国务院爱2年审查一摆，各向国会提交报告，确保台美会当更较自然正常交流。因为这个法案5月已经伫众议院过关，刷落来送到总统川普签署了后，就会当正常生效。你有没有想去嘛？我就问你嘛。当然，站在我们就是有机会，当然是应该要去啊。外交部长林佳龙讲，嘛未来有机会访问华府，因为美国过去有所谓5乌兵单，禁止咱国政府总统、行政院长、外交甲国防部长进入华盛顿特区。也毋过，川普第1任内通过的台湾旅行法，为台美官员互相访问解禁。时任卫生部长阿扎尔访台，正做台美断交以来访台层级上悬官员。拜登任内时任国安秘书长郭立平。外交部长吴钊燮更加是踏入华府，无远远的 AIT 总部甲美国官员会面。我觉得重点是要看美国的行政部门，他对于解除台美之间的一些限制放宽一些交流的层级包括广度，包括深度，我就要看美国行政部门真正在政策上的实际做法。另外一方面，日本首相保持早表台湾有代志的讲法，和中日关系冻结，中国搁实施暂停日本水产品进口对日本施压。林佳龙指出，中国已经在协调8年其他国家的案例真多，台湾爱伫关键时刻支持日本。请我们国人多去日本旅游，然后多购买日本的产品，那来表示我们台日的友好。总统赖清德也伫社群平台 po 相片，透过中昼当时日式的素食加味噌汤，特别标注的是来自鹿儿岛的青柑加北海道的日月ham，以行动展现挺日本的态度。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再来关心天气哦，昨伫咧玉山北方的气象站是观测到落雪，大约是落半点钟。因若今仔日东北季风减弱，也毋过早起和暗时却又是较冷，咱来看温度。
今仔日也算凉冷，各地气温大约是17至19度，只是冷空气有减弱，气温有了回升。全港北部依然有22、23度，华东是24和25度，也那中南部较少落有26至27度。再来，咱来看雨水的部分，基隆北海岸、宜兰和花莲，也有大台北山区，也是会落点阵雨。也那桃园以北、台东和恒春半岛嘛会落一寡，其他的所在呢，这云是会较高。台湾话伫咧讲一五二冲三面，就是咧讲这鱼啊好食会达程度去做排名。那这五咧讲的都是丁五鱼，那顶贵肉食起来有油个油绵绵。伫咧家己的东石乡，就渔民伫咧外海掠到3.3公斤的野生丁五鱼，进东北季风也拄好钓时，这寒冷海上大改变，就掠到丁五鱼，渔民讲这是真好运的代志。渔民使渔船，甲掠到鱼仔的网仔救起来了后，意外掠到一尾一尾的丁五，其中阁有一尾超过一个人手的长度，重量有3.3公斤。听讲当中有人出海掠到野生的丁五，嘛成真侪人赶要来买这种罕见鱼仔。东北季风行开始就拢有啊，伊到2、3个的时阵，拢上大尾，一尾10几公斤的，阮遮咧掠啊。它稀少是一部分，它数量少是一部分，主要是它真的好吃啊。越大只越贵，如果5、6公斤以上，一只都算万块，然后10几公斤的现在也很贵。运到市场的一尾丁五，用1公斤1,500的价销，最后互人用超过5000块来买回去。餐厅业者就表示，人讲一五二冲三变，这当中的五就是讲这种当季上贵的丁五鱼。像这个季节来就是丁五最棒的，伊个季节这丁五咧食，肉种幼稚足香的，伊个口感咧食起来不一样。渔民表示，东北季风的时阵是丁五较会活动的季节，即个掠到3.3公斤，无算介大。较早伊阁捌掠过13公斤，即马海的鱼仔也袂大尾，都拢已经互掠去。要阁会当掠到遮大尾的丁五，除了爱看天气，阁需要真侪运气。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所观众做伙来看今仔日的报纸，头先咱来看《中国时报》。美国人工智慧晶片大厂辉达19日公布第3季的财报，营收比去年同期加6成，有570亿美金，嘛超过历史纪录。这也化解市场在烦恼讲 AI 会变水拍的风声。过来，咱来看《自由时报》。为着要打击毒品，全国检察机关要来展开毒品喙瘾快筛试剂检测。只要这洗车的人验出喙瘾有阳性反应，就重罚3万至12万。另外，还会吊扣驾照1年至2年，卖扣车。那准讲是拒绝检测，直接是罚18万。然后也可会吊扣驾照、佮扣车，而且卖来追究刑事责任。过来，咱来看《联合报》。高雄的月世界一个山坡地去互人非法盗粪扫，有4、5层楼悬。也那这2天，佮发现讲附近的电疗也佮有机山，嘛去互人偷盗。高雄这寡偷盗粪扫废弃物的案件，经过追查了后，发现讲犯案的拢是同一阵人。伫咧桥仔头地检署伫台南和高雄这个所在来搜查，嘛有团线索的嫌犯等等几来被告去问话。认真讲，这线索的嫌犯涉犯着这个废弃物清理法、组织犯罪条例等等的罪嫌，嘛向法院申请羁押警戒核准。怪手将山路遍布的粪扫急救车，高雄田寮过41线道山坡地，19半暝团出防偷盗大量的粪扫，用目睭看大约5公尺深。环保局找来机库甲清洁人员透明清掉13家族。民众他经过可能就是跟我们说，因为我们现在其实我们都已经启动那个里长、里民、全民在一起，在一个帮忙我们寻找。20透早来到偷盗的地点，粪扫已经清完。因过树上游玩有残留烂散的粪扫，经过环保局破地检查，发现粪扫甲按照偷盗案同款来自台南。研判是同一个业者，亲像拐掉 GPS， 还是转移到无 GPS 的车辆来偷盗。后代检查发现产源是台南的垃圾，那研判为同一犯罪集团所为。环保局已主动立即调派人力积聚漏液来清理。那今日在上午再加派人力进行检视。燕州附近月世界的2个山坡地，17只拄啊好，台南清分业者偷盗大量家用粪扫，无到1礼拜。离燕州偷盗地大约7.1公里的一个田寮山坡地，甲旗山中寮里一个路段的遍布，分别防偷盗家电甲建材等废弃物，研判是同一个集团所做。4个所在粪扫估计数百吨。检方跟警方都已经掌握
特定的犯罪对象，一个都跑不掉。19日、20日至台南、高雄搜索3家公司及冈山某茶行等处所，具体传唤苏某等多名被告到庭。亲像小安地行下昼正常营业，检方毋拿具体传唤细数嫌犯案等几名被告，现场也查扣重型拖车等车辆。经过检方审问了后，认为细数嫌犯涉犯废弃物清理法、组织犯罪条例等罪嫌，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核准，佮扩大侦办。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最近伫咧社群平台顶，原是发现讲有卖莲藕粉的广告，毋但强调是家己容器所研发，甚至家己馆长洪忠良也有出来推荐。事实上，这个影片是业者用 AI 科技去降低影做馆长的，也若家己县政府和容器所嘛出面驳回，呼吁民众毋通去互骗去，目前警方已经介入侦办。这是我们嘉义人献给台湾的健康之宝。影片出现家己馆长洪忠良的头像加声音，推荐农业试验所研发的1年外的莲藕粉，就乡亲来买，汇购付款。也毋过其实洪忠良根本无拍一支广告。嘉义县的所有的推荐跟农产品一定会在我的粉丝团里面，那才是真正的是我推荐的哦。那或者是有的人会把它做 LINE 上的一个转传。那所以这是一个诈骗的行为。业者毋但利用 AI 画面甲声音，加用洪忠良身份来推荐农业产品内容，也广告降血压会指定功效，涉嫌违反食安法等法规。互影片点名是研发单位的家己农气所协部立在也出面驳斥。嘉义分所从来没有研发出这种所谓的上面所写的斗牛士奇亚籽坚果藕粉，这个是没有，绝对没有这一回事。那洪忠良先调查大王政治，从 AI 画面改做来推销保养品，刑事局公布调看的假冒诈骗手法，除了 AI 画面改做名人代言影片，也是保养形象卖商品，也会改做在经专家讲有内线消息，也是改做名人以送车送礼名义，引导民众加入投资群组。利用 AI 技术变造影片，或者是声伪技术。假冒名人或者是政府机关的名义贩售，投放广告贩售来路不明的商品，也请民众务必要小心谨慎。警方接到关乎报案，已经介入侦办，各项并且通报要求撤落影片，所谓时代的 AI 画面诈骗，互人真歹防范。警方也提醒民众一定要多方面纠正，以免去互骗去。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根据立法院法制局引用英国非营利组织反诉为受训中心的报告 ，TikTok 是4岁至18岁上接用的 APP， 每39秒都会推荐一个影响身心健康的影片。咱的教育部处长刘国伟也讲 ，TikTok 也有小红册是无法度禁，会继续来推动防护和素养教育。快速杯用无有兴趣的手会到看抖音国际版 TikTok。15秒至60秒影音已经是部分台湾儿少日常。中研院台湾团部调查资料库，2023年第3届第2期的调查，台湾18岁以下的未成年使用 TikTok 抖音的比例，国小 43.61%， 高中 57.87%， 高中 50.73%。开始接触的时间点是小学5年到6年，接触的原因是社交。像现在很流行，就是用 AI。来配音，他就会去制造一些名人没有说过的话，又或者是说呢，像现在的孩子看多了，因此他开始喜欢用支那语、用支语。民进党立委吴丽华指出 ，TikTok 有袂少资讯是错误的，有的还佫有软性政治宣传，慢慢洗脑的真侪。根据立法院法制局的研究，引用英国非营利组织反诉为受训中心报告指出，2022年台湾儿少平均每天使用107分的 TikTok， 比 YT 的67分较悬。毋过2.6分钟内就有自杀内容，8分钟内会推杀饮食失调，每人39秒会杀一个负面身心健康的影片。目前伫校园虽然学术网络封锁 TikTok 甲小红书，毋过学生囡仔用家己的手机甲网络也是看得到。你进得了吗？第一个进不了，但是我们会透过我们就素养教育。教育部的立场目前只是告诉你用不同的方法来宣导，但是你也进不了。是的，你目前就是进不了，也不打算全面进。这个进不进的不是在教育部。
教育部处长刘国伟坦白讲，无法度禁，会持续推测丰富甲素养教育。教育部甲数位部这部会也会释出免费的数位工具包，协助家长设定囡仔使用网络的时间，过滤不同内容，降低接触的风险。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国际小样机，咱来看 G20 峰会拜六要伫南非起国，北京发言人李维德是公开表示，美国要来参加，咱来看伊安怎讲。The United States is not participating in official talks at the G20 in South Africa. I saw the South African president running his mouth a little bit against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earlier today, and that language is not appreciated by the president or his team. 这届 G20 是头届伫咧非洲举行，美国阁是创始成员之一。也毋过，川普月初有讲过，因为南非偏向白人农民，所以伊无爱出席。也毋过拉马福萨伫咧拜时说讲，有收到通知，指出美国有可能改变主意，可能会以某种形式来参加峰会。但是北京是驳回讲，美国代表敢若会因为下一届主办国是美国，会去参加轮值主办国的交接仪式，毋过未参与任何含 G20 的正式讨论。目前是当地巴西举行 COP30 的气候峰会。伫咧20日时，调会小赶紧是疏散。即嘛，电视讲当地协商，而且真侪议题讨论拢搁去前着。即嘛，会势是已经控制掉啊，加载是无人受伤。现场的火势正大，顶头一个小破一空，烟一直冲出来。Was probably electricity main that happens, and it started the fire. In one, I think it was in the Italian part. Everybody was saying fire, and I couldn't see any exits. We worked so hard for this to happen. 公安讲，火发生一个有上万人参观的南区入口附近一个国家宾馆，是一个大布棚。火已经控制掉，无人受伤，人也疏散，现场直咧落雨。Due to the fire, I think the process will now stop for a while. We have to be on the schedule because most of the delegates will be leaving the Belém in the next days or 2 days. 到火迄当阵，各国部长正伫咧谈判，想要解决伫化石燃料、气候用资甲牧业措施大家无同的看法。这届2礼拜会议，剩无到48点钟就要结束。How to close the ambition gap between what countries have pledged in their national plans and the 1.5-degree goal? What can they say about raising that collective effort? Can they put forward roadmaps on deforestation and on fossil fuel transitioning away? 气候资金也是这边主要的问题。讨论世界各国代表团是不是当为上善者的国家做上适当的调配？本来这话拢按算伫19进前要有共识，不过即马看起来袂赴啊。不因为这场大火，会场风险一直到暗时8点。主办国家巴西强调，大家也是会努力找共识，这对加速全球气候行动正重要。世界各国也具体执行这款承诺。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国际媒体指出，美国和罗西亚是当地参详这结束俄乌战争新的和平方案。有风声讲，美国的高层已经到乌克兰会来讨论安怎收束战争。伫咧土耳其访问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回国进前表示讲，希望透过土耳其和罗西亚的外交管道来找出停战的办法。美国军方高层一丁人19已经伫基辅甲乌克兰国防部长斯密哈尔会面讨论历史性防务协议的落实甲军事合作。陆军部长德里斯科有计20伫基辅甲为土耳其回国的总统泽伦斯基会面。This is the highest level Pentagon visit we've seen from the Trump administration in Trump's second term to Ukraine. 根据报道，美国甲罗西亚可能已经私下拟定新的和平计划，内容要求基辅让出部分领土甲武器，参大大缩减乌克兰武装部队规模等重大让步。也毋过，华府甲莫斯科拢无正式证实相关消息。The Americans possibly working with some folks from Moscow on what they say is a peace plan that's been developed jointly by Moscow and some of the more Ukraine skeptic interlocutors in DC. So this is a key moment to I would say get the Ukrainians on side to see where there are points of agreement and to allow the Ukrainians to possibly even push back on this plan as well.
迄日较早，乌克兰官员表示，陆军对乌克兰西部城市特诺皮尔发动飞弹甲无人机攻击，造成26死93人受伤。人也伫通讯机访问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指出，伫甲通讯机总统阿尔多安对话了后，表示未来的依托通讯机外交手腕甲莫斯科的能力，找出止战的方法。Сподіваємось, до кінця року ми відновити обміни. Туреччина нам в цьому дуже допомагає. Хочу вам особисто за це подякувати. 新闻网站 Axios 18引用秘鲁官员个报道，川普政府一直甲罗西亚有秘密协商，顶个月伫迈阿密讨论一份28点的战争终结规范，部分内容有参考川普推动的加沙停火协议战争终结规范，除了涉及俄乌停火，也会包括秘鲁关系恢复甲欧洲安全议题。公司新闻吴文林编译。今仔日国际上也有啥物大代志？咱做回来看世界。罗西亚间谍船虎逼最近搁伫咧英国四周地活动。英国国防副大臣卡文斯表示，这已经是今年第二届侵犯英国专属经济海域，而且这间谍船搁瞄准监控伊的英国空军反舰巡逻机，嘛发射镭射光影响到英国的飞行员。韩国库鹏甲政府通报发现4500外的消费者个资有外流的状况，包括着讲名姓、email、电话，还有住址，和要五件的交易记录，但是目前也未发现个资去互人非法利用的状况。泰国为着要推广保养精神，也有无障碍旅游景点计划，接待29位来自台湾的新种游客。泰国的观光局表示，会继续来推广无障碍景点的理念，来符合全面旅游的国际原则。因为行政院唔接受立法院进前三读通过搁再修改的再违法，将行政院嘛推出行政院版本的再违法修正草案。行政院长杜英台表示，行政院版本是上届有共识，嘛是上合理的版本。嘛强调，目前立法院所通过的版本，若硬要做，就会发生财政追绑山。这次行政院通过的财政收支划分法，是目前看来可以取得最大共识的一个版本。如果让新修正的财政收支划分法据执行的话，那是一场财政的土石流。行政院长杜英台亲像回线宣布行政院办的再违法修正草案，呼吁朝野共同支持。因为进前伫南北党团人数优势，立法院三读通过再修版的再违法。杜英台指出，这版有负债达到5600亿，无解决公职错误，也有顶下水平分配不合理的问题，话立法院卖硬要做。改善的过去重北轻南、城乡差距非常大落差的这样的问题，我们适度的检讨中央地方所负担的权责。行政院办再违法草案内容，中央对地方补助包含统筹分配税款、一般性补助、计划型补助三项拢总未比今年较少，而且予地方的经费一定达到1.2兆。对比去年修正的再违法，要求中央另外加拨4000多亿的统筹税款，也甲再修版明定一般性补助袂使比前一年较少，计划性补助袂使比过去10年共在力关系平均较少，希望达到钱权分配更合理，城乡分配更加公平。经过我们的测算，16个县市的成长是25%，直辖市6都的成长是15%。不过，面对行政院的发声，地方首长也是伫咧观察。可能还是需要中央提供具体的数字，我们才能够有后续讨论的基础。这份财划法还必须送到这个立法院里面去，殷切的希望中央跟地方两院以民为念，协商成功。我希望行政院跟立法院应该要坐下来好好谈，取得一个共识，也能够参考我们地方所提出来比较实质的这些意见。若是再修版的再违法，10月已经送到总统府甲行政院，行政院依法爱伫10天内决定是毋是复议。杜英台无正面回应采取倒一种救济手段，敢若强调行政院版有上大共识，若是立法院继续阻碍，而且执政党团好花争取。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国军今年一届的营区开放日伫咧高雄新滨营区举行，这届轮到海军主办，国南国做海军新型的救难军团大武军团，顶个月才成军，这届就开放予民众参观。另外，海军也展示真侪种新型的无人机，特别是监测型的无人机哦。进前有去参与华人救灾、侦测马太案件，嘛表现甲真好。
国军最新的救难舰大武军舰，去年交舰后，上个月悄悄成军了，也在今年的营区开放，首度开放民众参观。去台北南顶馆看到的都是唱水井，会当沉到水深100公尺，上侪会当徛3个水柜啊来执行唱水作业。大武军舰身为救难舰，最大特色之一呢，就是在船舱内设有这个白色的减压舱，提供潜水员进行这个抗压训练。来到驾驶台，台北南是采取360度宽敞设计，配置 IBS 整合式拦桥系统。台北南成军了后，主要是负责拖台含甲水下设施的物件浮起来，上大会当拖动10万吨的船艦，嘛配备会当载运36个人的救生船。大武军舰主要执行海上救难，靠的就是记者左手边的主拖缆机，它的拖载能力相当惊人。只要国军的船舰在海上遇到突发状况，大武军舰都能将他们拖带回来。大武军舰是国造首艘新型救难舰，除了具有良好的操纵性能以及拖带能力之外，更能在海上实施精准定位，配合水下作业大队人员执行搜索与救难任务。另外，玉山艦是第2摆开放给民众参观，做咱国新一代两栖准武的运输艦，并将实施负责外离岛的运补任务，麦当投入灾难救助、人道救援，真实负责兵力投射。今年营区开放的一大亮点呢，就是海军一口气展示了多款的新型无人机了，包括了像是在记者右手边的这台陆用型坚侦无人机啊，就是总统赖清德在今年汉光演习亲自试导。各做的3款新型无人机是包括舰载型舰侦无人机、陆用舰侦无人机、舰侦型无人机，已经比作海军执行侦搜任务上好的助手。尤其舰侦型无人机，一个人就会当操作设战场来收集情报，若是超出遥控范围，佫会当自动返航。这款无人机今年佫伫花莲救灾表现是真好。今年很荣幸参与花莲县光复乡的救灾任务，运用坚侦型无人机侦查马太安溪河道及灾区现况。海军日就要伫新滨营区举办营区的开放，若是等是台武军舰、玉山军舰，嘛出动无人机 AAV7A1 扫雷车、M109突击艇含机动飞弹车、标枪飞弹等主力装备。除了强化军民交流，嘛向国人展现海军捍卫海疆的决心。记者综合报道。一个中型空服员破病执勤了后是不幸过往。劳动部昨有公布调查报告，针对中型航空因敢有出勤和工作状态制度等等来评断，造成讲员工是唔敢请假。为着要保障劳工请病假的权利，劳动部也要来修法保障病假权。上紧伫咧明年元旦施行，若公司若是违反规定，上当会当罚100万。顶个月发生中型空服员破病，佮继续上班，尾也不幸过往的代志。经过劳动部调查，发现中型航空确实有过度使用考级分数来互想要请病假的员工压力，致使员工拢唔敢请。也发现航空公司伫空服员执勤发生状况的时，应对措施无够完善。长荣航空对于组员在执行期间突发疾病的处置规范不够周详，未确实要求所属的机组员。依所定的客舱组员手册落实实施。至于长荣航空涉及违反劳动基准法37条规定部分，未来将由桃园市政府依法严正处理。劳动部表示，因为和民间团体专家开会讨论，要针对民众进行调查，发现确实有超过1成的企业会因为员工请病假做出不利对待，所以劳动部也宣布拍算修改劳工请假规则，保障病假权，上紧明年元旦实施。公司违反规定，上当会罚100万。雇主如果有不利对待1年内请病假未超过10天的劳工，而且他无法举证出来该不利对待与劳工请病假无关联时，我们的地方主管机关即可依违反劳动基准法第43条的规定，跟同法第79条的规定，予以处罚2到100万。不论劳工请几天的病假，不能恣意的滥用考核权跟管理权。劳动部讲，针对中型航空的事件调查报告，嘛交予民航局进一步去处理，也会将细损的空服员相关病例交予职业医学科的医生来评估，协助家属申请相关给付。记者陈心彤、王志光台北报道。虽然是医学相关的新闻哦，为了要提升医学美容的品质，卫福部进前有过修正医美滴管办法，甲美容医学分做3级，限制执行医师的资格。亲像讲风险上悬的做形龛，也有下面骨等等一挂手术，限定整形外科等10大专科医生才会当做。
今年6月，台北市一个查某人去一间医美诊所做抽脂手术，没想到所发生急性的腰肌衰竭，予伊失业救助。最近几年，亲像这种医美乱象是一直传出来。卫福部进行预告修正医美特管办法，会严格限制做医美的医师的资格。这几年医美所产生的医疗伤害呢，这个越来越多哈。那主要的都是跟医师的这个什么能力有关，但是呢，所以因此他要管理的话，我是赞成的。为着避免医学系学生一毕业就去做医美，要阻挡这种特美的乱象，卫福部会采3级管理的模式，就算是做保养生的社，医师毕业了后，嘛是要完成2年一般医学训练计划，简称 PGY， 风险上悬的特定美容医学手术，亲像较侪抽脂量的抽脂，也是面的下骨等等，是干那限整形外科等10大专科医师才会当来执行。其他的科没有这个现象，只有在医美出现的植美，我们只是把它导正回来，回到我们正规的医学教育。如果你今天要这个严管啊，借由某个特定的次专科或者是特别的专业，基本上你就有可能要伸手到全部的医疗跟生技产业。根据卫福部的统计，当年差不多有1400多个医学系学生通过医师的国考，内面差不多有100多个人是无接受2年 PGY 短延医师的训练，就直接入去医美诊所执业，加起来差不多600多个人。未来新制施行了后，美容医学手术的医师有3年的完成期，必须要报告资格。光电和注射执行医师是需要在2年内完成训练，才会当做医疗行为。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当年有超过81粒的鸡卵，超过70%拢是饲伫咧笼仔内的。虽然讲有4间卖场捌讲因会减卖关伫笼仔饲的假鸡卵，也毋过经过调查发现，超过80%也拢是这款的。动保团体就要求企业应该着要重视动物的福利，嘛希望政府着要落实缩管买的政策。台湾当年有超过81粒的鸡卵，所有超过70%拢是饲伫笼仔内底的鸡。环境恶之前，笼仔内底就是鸡屎含鸡卵，利用杀虫剂和抗生素来管理。动保团体表示，这款养殖的方式对鸡母的健康和福利真无好，鸡卵嘛有可能会有药的残留，发生亲像之前分剖年鸡卵的事件，也影响民众的健康。格子笼下面又都是成年的鸡粪，所以鸡粪上面都会很多蚊蝇滋生，那最后就会到母鸡的身上去，所以它养到受不了的时候，它会生不了蛋。那为了避免不要让它生不了蛋，农民就开始拿芬普尼、拿各式各样的农药，就喷在禽舍里面，甚至往鸡的身上撒。有动保团体讲，台湾有4间企业不算是会减少卖这款用笼仔饲鸡所生的鸡卵。不过，其实这4间当中，也有部分企业超过80%拢是卖这款鸡卵，并团要求企业应该重视动物的福利和食品的安全，减少买这款笼仔饲鸡的鸡卵比例。另外，伊嘛提醒消费者，若是要避免去买到一旦看鸡卵顶悬的标示，买好是死的鸡卵，就是用笼仔饲的。它有喷印、有溯源，就可以追到是哪一个牧场。但是很可惜，我们现在只有要求洗选蛋、盒装蛋才需要喷印。最重要的还是在政策上面鼓励农民转型，不要再用鸽子笼，不要再用笼养。动保团体呼吁政府除了爱予鸡农资金的补助和技术的支援，帮助因转型，嘛应该全面推行缩管买政策，才通予消费者知影，因所食的鸡卵是啥款成长的环境。有选择的机会，若是出问题，嘛有通像这届分剖年鸡卵，是追踪到源头，避免食安的问题搁再发生。记者魏宗林、曾俊佑台北报道。南投县政府今年设10个电费公车站，也有6个电费公车牌，除了会当显示时间，也有上车的服务铃。那南投草屯的大关站是哪启用？咱做回来看。民众在公车站苦苦啊等，唔知影车什么时阵会来。南投县政府拜3启用草屯大关站智慧等车亭，内底有公车到站自行看板，会显示公车当时会来。启用第一天，民众所拢也搁伫20公尺远，规车牌啊等车。不要用，我都唔知影，唔捌听人讲。因为其实公车不会停在那边，因为它前面就有一站了。那它是蛮方便的，因为它可以就是按那个招手铃。南投县府讲，智慧单车亭除了有公车到站自行看板，有椅仔、遮雨甲照明设施，另外摇装坐车服务灯市流，民众只要持市流，顶啊顶悬的 LED 灯就会倒，提醒公车司机这站有人要坐车。我们候车亭里面都会有设置这个夜间照明设施，还有即时到站资讯跟服务铃。
南投县府表示，明年至少会各增设28个智慧单车亭，也是暂排。也若针对目前大观站的智慧单车亭无人使用的状况，县府讲11月底进前会伫原本的车站打告示，互民众知影车牌已经刷位，也会在12月初请客运业者甲原本的站牌拆掉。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高雄有超过100万的台语人口，佮会设台湾头一间台语实验小学。市议员张博洋就提出，希望中央来成立台语发展委员会的联署，市长陈其迈是联署表示支持，嘛认为讲爱用国家的力量来对每一种的语言提供同款的尊重甲保护。作为100万台语使用人口的城市，我们的高雄市长是不是能够支持陈宇在中央有一个台语的专责委员会？提出特别作为联署书，爱市长陈其迈针对成立台语发展委员会来表示意见。高雄市议员张博洋27顺提出，高雄这阵有全国头一间台语实验小学，不过所有经费拢是地方教育局家己出的。那甲各中央单位支持的客语原住民实验学校比起来，那经费有差别，嘛有恶延续的风险。张博洋认为，中央必须爱成立台语专职单位来带头推动。台语是安那愈来愈少人咧用，因为安那，因为伊无迄个使用环境，啥无迄个使用环境，因为伊无伫工课顶悬去用使用嘛，所以咱的台语必须爱有一个专责单位伫中央的时阵，伊会创造台语的就业人口，伊会创造台语的相关的研究，伊会创造台语相关的媒体遮的环境，咱才有法度来继续，互这个语言伫台湾去用保存。针对议员的质询，市长陈其迈是先甲联署书收起来，会后才正式签名。陈其迈表示，有人讲母语点厝学就好，这是唔对的。若无语言，就无法度传承文化。每一种语言拢爱受到公平的对待甲尊重。伊支持中央爱有专职单位来推动台语文的发展。所以你支不支持中央应该要有专责单位，市长？这个我们当然希望说中央也能够以国家的这个力量，能够不管在对于各式的这个我们的国家的语言给予同样的尊重跟保护。发展语言吼，唔是单单是学校的代志，这嘛包括讲咱传播媒体啊、数位科技、公共服务，甚至是家庭教育吼。所以咱这个委员会吼级数吼都要有够，才通吼整合跨部会的资源。互台语政策通符合咱国家语言发展法的精神，才有这种长期10档、20档的思考。唔但要求市长爱表态，张博洋强调，高雄有超过100万的台语人口，要参选高雄市长的人，拢爱提出台语的推动政策，向中央争取成立台语委员会。记者柯家祖、赵勇高雄场报道。无论是叫豆枣还是叫豆鸡，这拢是定定出现伫咧咱饭道顶悬的食食。有民众就讲，尤其是煮糜的时阵，一定是爱加这味来食。这甜甜咸咸的滋味，真也呛到日本去。自助餐内底，民众也捌摕嚟开始硬菜，真侪人的撇仔内底拢有这味，一块红红，食起来甜甜 QQ， 这是豆鸡。嘛有人会用形体去分，长长一丝一丝的叫豆鸡，规地叫豆枣。有民众讲，厝内底若煮糜，食饭到顶悬一定有一味豆枣。我不知道叫什么，可是我吃稀饭我一定要配它。是哦，小时候就吃过吗？对，我从小就吃过，而且我很常去饭店还是哪里，这次会吃到。像这种很多用途啊。你夹馒头啊，或是夹烧饼啊，加个蛋啊，然后配粥啊，都很好吃。还有做饭团啊，我也会买回去给小朋友早上做饭团。细汉时，阿母阿嬷用互咱配糜食，大汉换咱用豆做款互囡仔食。屏东有业者讲，这味用豆皮落去煎，然后用糖、麦芽、豆油等等的酱料来煸的豆枣，是正港台湾人发明的食食。有外国人食到感觉滋味袂歹，嘛要登去做盘手。外国人其实很喜欢吃甜。那外国人吃到我们的豆枣呢，他们觉得说，这个是类似泡芙吗？然后又是有一点蓬蓬的这一种，就是没有吃过的味道，他们会很喜欢。因为它是个腌制品，如果钠含量太高的话，对我们一个高血压的人特别会增加他的血压，然后对肾脏不好的人，这个高钠也是有相当负面的一个反应。所以这种豆枣这种食物呢，还是越少吃越好。豆枣是台湾人的共同记忆，最近佫迁到日本去。不离个医师也提醒，豆枣好食嘛爱强脆，尤其是老大人甲慢性病患者。记者郭斌在柯家族区朝阳综合报道。云林北港朝天宫的乌面山马，自昨开始在台南进行10天的南渡巡历。是乌面山马伫1916年了后，让109天过来府城，真侪民众拢来拜拜求平安。
沿路落车高声闹猜猜来看老街伫车路的民众嘛徛几排，都是为着来看婚林北港朝天宫乌面三麦风采。这回庙方罗南沿高城路对11月15起价绕境，展开南岛顺利连续10天，对嘉义关沿台南山线南巡，20进入市区，上千的民众来到老街瞻向妈祖祈求平安。保庇啊，就平安啦。 为全家平安，啊，就报一个自己好药，啊，就全家平安安尼尔啦，咱无要顾啥。刚好今天放假，就来带阿妈来，所以我就欢喜的啊。因为看到妈祖就欢喜，就感动的。因为这个旧历捌登过，后来北港朝天宫甲台南大天后宫两边圣徒拼世界历史连结吹回来，这回大规模顺利。 主要是乌面三马性格当入主巡，对1916年后让109天头改乐府城嘛见证历史性的一刻，嘛对旧城区延伸到整个大台南17个行政区，活化古都乡路伫现代意义。从来不出门的，只有在北港而已。但是早期沿河就有记载在清朝是在为了三马的来补强，因为我们把历史 恢复了风华再现。北港嘛非常自卑除了惊到旧乡路了后，嘛会惊到拄即个天然灾害较严重的即个区域啦来互咱的即个灾民来互因感觉讲心灵上得到安慰安尼庙方沿路嘛发香火袋啊，另外嘛有济人伫庙埕等妈祖乱叫，要到位的时，但要软脚骹。北港朝天宫罗南，毋那是宗教圣事，更加是文化传承的重要象征。 朝天宫董事长讲，今年南部受到经济风暴的损害，因希望透过南巡，毋望透过妈祖的保庇，祈求国泰平安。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由文化总会出版创刊已经超过20年的新活水杂志，即阵是已经要出版到第50期了。文化总会也要伫11月2日来举办市啊，要邀请独立册店、台湾作家和台剧剧团做伙来参加。 你有偌久无看过杂志？由文化总会发行的杂志《新活水》，对2017年开始开放发行，到达已经满50期啊。文化总会表示，为着要贴近少年朋友的想法，大家的排版内容拢真活泼，想要打破大家对传统杂志的印象。足侪咱新一代的，像大学生啊、少年人啊，伊足爱咱的这个杂志，就是因为讲伊无这个框架伊袂用 过去咱较刻板的印象去看这个杂志。文化总会讲，伫咧这个科技进步、充满 AI 的年代，更加需要做杂志，因为杂志才有温度。所以文总表示，新活水杂志毋但关注新的文化，也重视台湾文史的整理。亲像有一期的杂志，号做《新台剧2.0》，内容咧讲台剧创作者和土地情感，因为因希望会当做一本未过期的杂志。这样的一本杂志只有在这个时代，只有在这个地方才做得出来。它大概就是一个不会过期的好的杂志。全世界还有什么地方、什么人会做出一本标题叫《大猫咪》的杂志？为着要庆祝新活水杂志行到50期，文化总会伫11月2日也举办活水市集，邀请独立册店、作家和歌手来参加，有台文剧团曾卡人、北管艺术强乐hen等等。文化总会邀请大家来体验，和文理和音乐伫咧同一个空间产生共鸣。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 台湾电影万博队长捌去过台北的万国博览会取景，女主角是艺人洪倩玉。让55年，这出老电影是重新数位修复，女主角洪倩玉也出现伫台湾首映会。 我考取万国博览会的接待员了。洪倩玉20岁的青春面貌重新伫大荧幕出现。伊伫1970年的电影《万博队长》内担任女主角。2K 数位修复影像呈现当年伫台北所举行的万国博览会真实情景。55年后，洪倩玉讲，当年万博是追求未来的进步甲发展，今仔日是演变成追求永续。现在是要看未来的什么呢？我们的生活，我们的地球。 就变成 green 了，要恢复原来的那个地球的自然。50年前是发展。电影内阁看到中华民国甲国旗，不过电影翕刷的过当年，中华民国就甲日本断交，这嘛记录着当时珍贵的画面。文化部长李万表示，这真正唔那是一出电影尔。因为这个影片
不只是一部电影，它几乎是一个时代，而且是我们台湾变动最大的那个1970年，55年后，台湾还是一样的屹立不摇，试着去参加大阪世博。顶线修复的万博队装变得较光搁较清，核选台版世博官方活动，台版亚洲映花节的开幕首映片，20在国家影视厅中心首映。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另外来看骹球世界杯自竞赛，咱的友邦海地让52档，搁一届并入去世界杯的正赛。对目前国内面对暴力冲突的百姓来讲，这是真大好消息，全国是拢在欢喜庆祝，就连帮派嘛做伙加入。伫海地队以2-0拍败尼加拉瓜队的这一刻，海地人是欢喜甲，因为这代表海地过超过50年，搁一摆出伫世卡回来赛资格这一暗，国会民众满国旗，冲起首都太子港的路放烟火，大大庆功。对这个长期受天灾乌邦吞塔，搁是美洲上产车的国家来讲，这一刻充满正能量，就连乌邦拢加入庆祝行列。这场足球赛虽然海地是主场，不过比赛刷红刷到加勒比海另外一个岛国古拉索举行。法国教练米内打造1974年以来海地搁一摆晋级世界杯的骹球动员。不过事实上，自18个月前伊接手海地国家队教练以来，唔捌来这片国土，因为长期以来乌邦控制首都9城地区，海地帮派甲帮派之间、参帮派甲警方之间的暴力冲突，拢为治安带来负面影响。几日前，一名乌邦老大才拄向警方宣战，佮要求太子港居民唔通出门。也毋过拍入世卡赛，民众欢喜甲出门庆祝，其实也有另外一个原因。2026年世界赛足球赛也有一个重点，迄就是一向拢无名的加勒比海小国古拉索，也以0-0逼和地主国牙买加，以分组第一，摕到回来赛足球赛门票，加做世界赛史上人口上少的参赛国家，也是古拉索头一摆晋级世界赛。That makes me feel amazing because we are the smallest country to ever make it to the World Cup. We will show everyone that we are small, but we are big at heart. We are going to show them that we are big at heart. 古拉索是前荷兰殖民地，即马是荷兰王国成员之一，面积只有新北市的1/5，人口16万人，比2018年世界杯骹球赛史上上细的参赛国人口40万的冰岛也较细。虽然面对债务困境，教练也一直拖到2024年1月才就任，也毋过短短时间，因都将无可能变作可能，佮摕到全国统路的辉煌成绩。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天气报道在，咱做伙来看各地的天气预报资料。北部地区18度至22度，中部地区17度至26度，南部地区17度至27度。南部地区17度至25度，华东地区14度至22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咱后礼拜再会。